今仔日是国际查某囡仔日，长期推动国内艺术教育的红帽仔协会，和政府都要重视买袂起卫生棉的问题，伫咧学校内底免费提供。某民间团体举办互款查某囡仔特别奖，鼓励学生讲出性别不平等的所在。 台北市伫今年3月推动逐月发票券来补助各中女学生免费兑换卫生棉。台南市嘛有免费提供弱势甲偏向女性的珍贵计划，不过伫台湾各县市也是有真侪过境散车情形。看到许多的女孩，她们其实是因为经期来的时候，家里没有办法提供，也没有办法让她去买，所以呢，她们很多都是用替代的卫生纸。 垫厚一点。伫国际查某囡仔日即天，几若个女性立委甲民间团体做伙开记者会，引用苏格兰免费提供过境用品做例，呼吁政府应该建议伫学校提供免费的生理用品，消毒过境散车。另外，国际扶轮社甲法治教育基金会嘛特别推动付款查某囡仔特别奖，鼓励学生重视性别平权，寻求生活内底性别不平等的记录，而且提出解决方案，奖金5000块。 我们希望说，借由这样子的一个竞赛活动，能够鼓励我们的参赛队伍一起来耕耘，一起来发现说我们生活的周遭有没有值得关心的两性平权的议题。 法治教育基金会表示，因有5个特别奖的名额，参赛包含女性、男性也通参加。新闻对即马开始到明年2月7日为止。记者综合报道。